Hello， 大家好。那我们昨天检查底盘异音的这台 Toyota Previa 的，那已经确定要处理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拆装它的方向机总成。拆装后跟大家一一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所选择的产品以及拆装步骤细节。大家跟着镜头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主角 Toyota Previa。那我们准备拆装方向机总成，准备施工。好的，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整组方向机总成已经拆装下来了。拆装下来以后，在这里，那我们看一下上面这边。那方向机也准备好了，我们更换新品。那下午准备安装方向机总成，安装后我们准备组装。那新品已经更换了，现在师傅正在组装当中。我们将方向机总成组装。方向机总成更换完成。那我们准备试车。大家好，那以上的叙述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Previa 底盘异音施工步骤以及细节。那更换后，我们测试过后已经解决车主的问题。如果大家看了有什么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欢迎底下留言告诉元爸。